注意看，语音妈妈似乎发现了什么危险，吓得立即飞走。1秒钟后，一只苍鹰飞奔而来，把最后一只幼鹰抓走了。慢动作再看一遍。这个语音妈妈太怂，遇见危险就跑。鸟爸留它保护孩子，可一点没用。前几天已经被抓走了2个幼鸟，今天最后一个孩子也没了。过了几小时，鸟爸回来了，可惜已经人去楼空。孩子没有了，老婆也跑了。他默默地舔舐自己的伤口，百思不得其解。忽然，他似乎知道了原因，他立即飞了过去，追逐附近盘旋的苍鹰，想要找他打一架。可是哪有那么容易？他回到鸟巢，放弃了追逐，呼唤自己的妻子孩子。但是可恶的苍鹰又来了，鱼鹰爸爸立即迎上去发动攻击，苍鹰一个调虎离山，飞到鱼鹰巢穴，可是扑了个空。不死心的苍鹰和鱼鹰爸爸在空中一番较量，又折回巢穴，确认已经没有其他幼鸟，他才离开。鸟爸紧跟着也飞回巢穴。可怜的鸟爸，不要再找了，这样的鸟妈你不值得。